七樂府詩選，飲馬長城屈行。青青河畔草，綿綿思遠道。遠道不可思，宿昔夢見之。夢見我在旁，忽覺在他鄉。他鄉各異遠，輾轉不相見。夫桑知天風，海水知天寒。入門各自媚，誰肯相為筵？客從遠方來，為我商鯉魚。呼兒烹鯉魚，中有赤素書。長貴讀素書，書中竟何語？上言加餐飯，下言長相憶。